远处的地面裂开了一条条巨大的。蓝色鱼人看到眼前的一幕，吓得惊慌失措，大声尖叫着，随即满口流来的血盆大口袭击。曼哥及时出现救下鱼人，曼哥带着鱼人想要开着飞船离开冰面，谁知外面的怪物死死地咬住飞船。曼哥拿起电叉狠狠地戳向怪物，巨大的电流让怪物吃痛地松开了轮子。全身穿戴盔甲的曼哥是一个赏金猎人，专门承接一些高危的抓捕工作，以换取高昂的赏金。狡猾的蓝色鱼人想要逃跑，但是当他看到船舱里一张张面目狰狞的雕像时，他意识到一切已经来不及了。下一秒，曼哥出现在鱼人身后，猛地抓起，随着一股激烈的气体喷出，鱼人瞬间变成了一尊面目狰狞的雕像。曼哥又完成了一单，老黑告诉曼哥，接下来有一个大单，但是危险系数也是相当高的。曼哥接下任务，二话不说直接来到目的地。巨大的扁鱼怪一直偷袭了曼哥，死死地咬住了曼哥的手臂。曼哥拼命反击，但却不是扁鱼怪的对手。一支神秘的麻醉枪放到了扁鱼怪，但是倒地的扁鱼怪还是死死地咬住曼哥的胳膊。只见不远处的一只扁鱼怪正向曼哥冲了过来，危险之际，只见扁鱼怪通体发着蓝光，直接倒地不起。一个身骑扁鱼怪的老头救下了曼哥。曼哥带着这次任务的赏金目标50岁的小老头来到一个泥洞里，只见一个巨大的眼睛张开，曼哥直接从泥洞里飞了出来。一个巨大的泥脚怪缓缓地走了出来，二话不说直接攻击了曼哥。几个回合下，曼哥不是泥脚怪的对头。就在泥脚怪向倒地的曼哥发起致命一击的时候，小老头使用密令让泥脚怪悬浮在半空中。随着小老头体力不支倒地不起，失去了控制的泥脚怪也准备再次发起进攻。曼哥眼疾手快，直接给了泥脚怪致命一刀，成功拿到了泥脚怪的蛋。